当我相亲相到了哥们的女儿，结果他跟我说我前女友跟他爸在一起了。公叔，那不就你前女友跟我爸在一块了吗？那这有啥的呀？这有啥的，我前女友跟你爸，你心怎么那么大呢你？那咱俩不也在一块了吗？就当报复你前女友了。哎呦我的妈，你说你看上谁不好，你看上我完事儿，你爸也不管管。你等会儿，合着你爸拿你换我前女友呢是吧？啊，你说啥呢公叔，这我也才知道吗？再说了，你又不吃亏。我不吃亏，我前女友成我老丈母娘了，我还不吃亏啊？我告诉你，你爸搁哪儿呢？我当面问问他到底咋回事。你忘了公叔，我爸不出差了吗？哎、我的妈，真够呛。哎公叔、啊、咱俩啥时候领证啊？谁跟你领证啊？我告诉你小土豆啊，你不是要跟我处对象吗？你真的，你把他俩搅和黄，咱俩就处。真毒假毒。